创新是探索一条大家不知道的路，要有探索的精神和不怕失败的精神。一个就是国家的重大需求，另外一个就是服务于国民经济主战场。一定要把自己的这个作品融入在祖国的这个发展当中去，想国家之所想，急人民之所需，将我们青春梦融入伟大的中国梦。首先要契合我们一个时代的发展，能够展现出我们这样一个新时代下面大学生他们的一个精神风貌。做挑战杯项目的过程也是我第一次开始深刻的思考自己的研究成果要怎样与国家重大需求相结合。我们开创性的将等离子体杀菌技术应用于消毒领域，保障食具安全消毒。我们的材料在可穿戴柔性设备和可变形器件领域有着巨大的应用前景。身为一名环境工程专业的学生，我们积极响应习总书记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的号召，可以有效降低种植体周围感染以及种植体无菌性松动等疾病的发病率。是为了服务无人系统智能导航，助力国家人工智能产业发展，是为了推动癌症的诊断与治疗，助力建设健康中国。我的祖国和我，像海和浪花一朵，浪是那海的翅膀。